就是有一天我在家无聊的时候啊，然后我就去查百度，中国有一个软件叫做百度，我就去查，然后里面就是有一个断骨贴吧，我就点进去，然后一去就不能出来了，就整天翻，里面全部都是一些断骨的，然后我就翻，就翻到一个案例，就是来韩国的。然后我就过来面诊了，就差不多就这样。反正从我知道有这个手术到过来医院也差不多2个月，时间很短。有想过，但是不知道有这个手术的存在，一直都觉得可能这辈子长高可能都是不可能的了。我第一次看到有这个案例的时候，然后我就过来韩国过来面诊了，我没有看其他的医院。然后过来以后感觉医院啊医生什么的都特别的好，因为我过来面诊有看嘛这些东西，或者说这些病人啊什么的，然后我就决定在韩国了。原来是10厘米，但是医生告诉我可能每个人的状况不一样的话，有可能是9厘米啊，或者说是比10厘米更多，但都不太确定。反正我就目标值的话大概就是10厘米吧，就先定个10厘米这样子。现在是增高了11.12这样子，真的就觉得有时候觉得不可思议。特别是有一天我去那个水疗的时候，然后那老师问我啊，他说你现在多高了？我说1.67米。我当时我真的我说出来，我整个人都真的心里都不太适应，你知道吗？真的，我说出这个数字的时候，我真的感觉就是不太适应。然后平常的话就没啥感觉，就是那一次感觉真的心都蹦蹦蹦蹦的跳。现在的话就是增高这么长啊，但是其实我的疼痛感不是很强，就没什么疼痛感，就现在的话就只有膝盖有一点点，就是伸缩的过程中有一点点痛，然后其他就还好，就没有什么疼痛感。不像别人，因为之前他们都说大腿断骨的话很痛，然后我本来想着可能不做大腿了啊，但后面还好我做了，真的，我要不做的话我回去肯定后悔了。然后我现在很庆幸我还是做了，因为我现在没多大感觉，可能是因为我在家有拉筋的缘故，觉得挺难的。康复的时候我觉得比较痛，然后这种忍耐就是必须要你去忍耐去坚持，因为既然你都想长高的话，这点痛也不算啥，但痛肯定是痛的，毕竟这是断骨嘛，也不是变魔术，是吧？一天2次，一次大腿，一次小腿。医院是半个小时一次，然后一天2次，然后我基本上都是回家有锻炼。我觉得各有各的好处吧。在医院的话，可能就是护士呀什么的都比较近，肯定有时候你睡不着呀什么的，都会给你相应的对策。然后你在外面的话，可能就是不能及时的跟医院沟通嘛。我是挺满意的，因为他们都说我的腿很好看哎。其实我自己好像一开始都是这么长，因为我是一点一点延长过来的，所以没有太大的感觉，就只有说那个身高的数值的时候，心里特别大的感觉。但是听到人家说我的腿长啊好看啊，心里还是真的特别的开心，感觉好像是做梦一样，这辈子居然长高了。我以前从来想不到我这辈子居然还能长高，这真的是一件不可思议的事情，觉得。这条牛仔裤呢是我准备就是出院的时候回去坐飞机的时候穿的。以前呢就是牛仔裤打到那个差不多脚底吧，真的，现在就是你看直接长这么多，感觉反正还是不可思议吧，觉得整个过程来说，然后也特别满意。就是我有看到日本的患者，但是因为我的英语不好，所以跟他们沟通很少，但是我有跟韩国本地的沟通，就是我们有加微信，然后不是有翻译器吗？就每天可能很多时候就会沟通一下，怎样，互相鼓励一下什么的。他们反正都挺好的，都挺感觉可能是因为看见我断双腿嘛，可能就感觉有点怜悯我，就会叫我加油啊怎样的。
当他们走的时候，我来的时候有4位，加我一共有4位，也就是其他还有3位啊。然后他们走的时候，他们比我先走1个月，走的时候我就觉得心里一下就空了，因为当时我每天都会跟他们一起躺在一起聊天，然后互相鼓励，互相锻炼，这样子感觉就会产生一种依赖感。等他们走的时候，我就感觉这种感觉一下就空了，就好像自己一个人在外国这样子。如果说你想去哪个医院的话，一定要过去看，不要道听途说。然后呢，就是在增高之前呢，在家多拉下筋，对增高会很有帮助的。我就是因为我在家就拉了1个多月的筋，然后过来就不是很疼。像他们其他人的话，就是特别的疼。总而言之的话，就是不要听别人说，要去实地了解跟观察。因为断骨的话，说实在的是一个很大的手术，如果失败的话，可能就产生残疾了。看医生就是一个特别有能力的一个人，但是他做事啊，或者说是面对你的时候，他是一个特别稳，一点都不飘，就特别的稳。然后随时感觉他这个人就是很靠谱，就给人一种很安心很靠谱的感觉，就感觉由心底就会相信这个医生能给你带来一个好的结果。然后物理老师的话就是物理老师每个人的话都是挺热情的，进去呀或者出来呀都会给你打招呼什么的。然后有时候看见我躺在那里偷懒的时候，都会说要我拉皮筋，运动就是那种韩国话的话跟中国的运动有点类似，所以我听得懂。其实我是一个特别懒的人，真的就是运动的可能没有别人多，在康复时也是反正玩手机比较多但是我还是建议各位的话一定要多锻炼，对这个很有帮助的。可能是我没多大疼痛感，所以才会这么松懈。然后物理老师的话就是有很多话，但是我都不知道怎么说，反正总之来说就是爱你们哦，fighting 每天看见物理老师，因为就是跟他接触的比较多，他们都是特别的热情，反正也是很用心的在帮每一位患者做，反正帮我是真的是很用心的帮我做，而且也叫我回家多做，因为他帮我做，我是患者，我在受力，所以他用不用心我都是知道的。还有就是安娜呢是医生的助理，然后就是从我来医院就是他接待我的，一步一步都是他经手的，态度比较好。然后我感觉他的中文比我还好，虽然我是中国的，但是我感觉他的中文发音啊比我还好，因为我有点带家乡眼，所以发音不是很正。总之的话还是特别感谢娜娜，因为她帮我一些租房子呀，什么轮椅呀，什么事都是由她经手的，所以她也是帮我做很多事情，就特别费心了，特别感谢康桑米达还有就是护工阿姨24小时相处，然后都会对对方的话有很深的了解什么的，他们还是特别的用心吧。可能我们有时候会发脾气，因为心情可能不好，但是他们都还是会默默的，然后来特别的为你着想，又会自己调节自己的心态，我觉得这也是一个特别好的态度。我也要谢谢医生给我就是真的觉得会给我一个很大的改变。对그래서 박사님도 본인의 인생을 아예 그냥 체인지해 주셔서 너무 감사하다고 어제도 그렇게 말씀하고 오늘도 然后就是特别感谢医生，就是而且他这个人是值得一个被人家尊重的人。对，너무 존경스럽고 그런 분들도 다 그렇게 느끼고 있다고 생각합니다. 아직 안 끝났으니까 네. 잘 걸어다닐 때 한 번 더 이야기하시고. 好，现在还因为现在只是暂时回家，现在还没有完全结束。等你完全正常行走的时候，再跟我道谢。OK。
일단 제일 중요한 거는 일어설 때까지 이제 중국 가셔가지고 그냥 편하게 있으시면 안 되고 여기서 하듯이 계속 운동을 하셔야 된다고 얘기해요. 现在一再强调就是回家了，然后所有都放松的不行，一定要该做的运动一定要都做。就像现在